其成熟三乘个别之法啊，其实早年释迦前面42年说三乘个别之法，不过是为对于全集假说之方便而啊，这是一种不得已的方法，要迁就他的知识，他的根性，慢慢引导，帮助他提升。42年的提升，他能接受一乘法。啊，这是世尊教导我们的。一乘法不容易啊。那我们要想一想，42年，我们学佛有那么长的寿命吗？那没有这么长的寿命，寿命到了，啊，那就死亡了，不能再修了。来生纵然得人身，遇到佛法，至少要断20多年。啊，这20多年间断了。大概前面学的忘光了，这一生从头再来学习，比上一生呢进步快一点，前生有底蕴，42年时间还是太长。我们要想到这个地方，你才知道净土法门之可贵。遇到这个法门，不要那么长的时间的。真正相信，真正肯放下，3年5载。就成就了。啊，如果与上上根人遇到了，他几天几个月就成就了，啊，不费那么长的时间。从这个地方我们能体会到世尊当年在世多次宣讲这部经，在讲一切大乘经当中常常提到极乐世界啊，经文里面提到极乐世界，提到阿弥陀佛有200多种啊。啊，从这个地方我们能够体会到世尊对极乐世界这个法门念念不忘，时时刻刻提醒大家啊，这个法门真正是难信之法。有人听懂啊，不能说不信啊，不干啊。
因为这个方法太单调了。这一句佛号啊，念了几天不想再念了。念佛这个法为深，这个法为广，这个法为浓，你得有耐心啊，真诚恭敬啊，勇猛精进，尝到味道了，你就不肯丢了。尝到法味的人不多啊，细心去观察真正尝到法味的人，不是没有，真有。你真正想见就会见到啊，诸佛菩萨非常慈悲，佛事门中有求必应啊，会让你看到真正念佛是什么样子。